藏在心中每一个真实的心情，现在释放出去，我想要呈现世界前更有力量的更有勇气的生命。迪士尼推出花木兰真人版电影，中文版本歌曲由 Coco 李玟来诠释，但其实早在23年前，迪士尼就曾推出过经典动画版本的花木兰，同样找来李玟演唱。这首歌是我唱过最难唱、最有难度的一首歌曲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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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那一句是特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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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会缺氧，然后会有点头晕。这一次是重新编曲，那自己因为也经历过一些挑战跟磨练，都让我的感情会更加的浓厚。我心中的自己每一秒都愿意为爱放手去追寻，用心去珍惜。